Two, one. Happy birthday, happy birthday to you, Zen. 生日快乐，祝你早生贵子，梦想成真，大红大紫赚很多钱啦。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to yours, happy birthday to you. 唉，我想我已经有15年没做过这样的事了，因为刚刚这个 party 是 Vince 想出来的，他跟我说的时候我就想，我真的十几年没做过这些事了，不过为了这两个朋友呢是应该的，就来做一些琐事了。在这边呢就祝你们两个 Emily 碟仲有 Zen 呢就生日快乐，青春美丽，靓仔继续靓仔，要生日早点生了，要结婚的就快快脆了。虽然大家未认识超过十年二十年，不过呢这短短的友谊已经令我看到什么叫做真正的友谊的。开心认识大家，就认识你两个了吧。 Happy birthday! Hello, hello, 又是我。在这里当然是不会忘记要恭祝我的小师妹无因而生日快乐，青春美丽。Hello, Lydia, 祝你生日快乐，希望你喜欢我们电视的 Surprise, 祝你天天开心，做每样事情都顺利，爱你哦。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to both of my darlings.Well, wish you all the best, and may you have many good returns in all your future undertakings. God bless you. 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Happy birthday. Happy birthday to you.Happy birthday, Azen! Happy birthday, Emily! 还有燕妮，希望你们会喜欢这个 surprise。还有，祝你们在娱乐圈越来越红，赚大钱。然后 ，Happy birthday and enjoy the night. Bye. Hello, Ren, 还有我的妹妹。不好意思，今天跟哥哥一起聚餐，因为要飞槟城工作，所以你们大家玩得开心一点啊。Ren，祝你生日快乐！然后工作除了开心，自己的事业能够。还有 Emily， 希望你的戏越拍越好，然后就是感情上任何的事情都可以很开心很顺利，大家玩得开心一点的啊，我也会工作努力的。哇哦，今天晚上有两个人在庆祝生日哦，很可惜今天晚上我不能够跟你们一起庆祝，因为我现在不在马来西亚。 Azen Emily， 我祝你们生日快乐，事业顺顺利利哦，生日快乐！喂，两位靓女，一位靓仔，祝你哋生日快乐，年年有今日，岁岁有今朝啊！嗱，但系千祈唔好冚听我头。咁啊，祝你哋都永远都咁靓啊，永远都咁靓仔啊！你靓仔，喂唔得喎，阿 Zen 下一步同我合作，唔可以咁靓仔嘅。生日快乐 ！Hello， 张振祥。十年了，我认识你快十年了，从我们一起参加才华，一直到入行拍戏，然后一直到住在一起好几年为止，哇，你是我认识到的应该算是其中一个最可爱又最傻傻的一个老朋友了。看着你第一次谈恋爱到你终于结婚了，长大不少了，喂，努力点，快点生几个 baby 回来玩 ，OK？ 好了，祝你 Happy Birthday， 心想事成，万事如意，事业要步步高升，就这样是赚多点钱 ，OK？ 加油！身体健康哦。